咱赶紧来关心以巴战争。巴勒斯坦的医疗官员即马是对外表示，以色列伫31日时，针对加沙的北部的难民营发动空袭，造成50个人死亡，150个人受伤。不过以色列是解释讲，当时因是和哈马斯在进行地面的相战，目标是对方的一个高阶的指挥官。 加沙人逐工拢甲死神见面，失去囡仔的这位妇人人，伊脚的边啊拢是尸体。部队内面装的是囡仔残破的尸体。巴勒斯坦医疗官员讲，以色列30亿空袭加沙走廊北部人口正密的加巴利亚难民营，涂骹炸出一个大坑，造成几60人死亡。迄当阵，以色列地面部队正甲组织咧庞大地图网络被哈马斯正手作战。 מחסלים מחבלים בהיתקלויות מטווח קצר, תוקפים מטרות בתקיפות משולבות מהיבשה, מהאוויר ומהים. בשעות אחר הצהריים, כוחות חי"ר ושריון השתלטו על מעוז מרכזי של חמאס. 以色列军方发言人赫克特表示，这场攻击的目标是锁定这个区域这位阶级正悬的哈马斯指挥官。以军指控哈马斯用建筑物安抚战斗人员、指挥官加武器。哈马斯是否认讲加巴利亚有400人死伤？ 这个所在是伫加沙市的郊区，是哈马斯武装分子加以色列军队加坦克交战的北部主要地区。自1948年以来，加以色列交战造成的真侪难民的家庭，拢是住伫咧加巴利亚。انسجاما مع موقفنا الذي أعلناه مبكرا عن عدم رغبتنا ولا حاجتنا للاحتفاظ بهم أو استمرار احتجازهم في غزة. 31日下昼4点外，几多点配置弹自加沙射向以色列。以军表示，伫咧过去一天攻击哈马斯大约300个目标，包括防空、地下军营。哈马斯是讲，甲以色列地面部队激烈战斗，以色列方面损失正惨重。加沙将永远是侵略者纵深之地，被围困的巴勒斯坦规地百姓已经面临着人道危机，电力供应慢慢中断，受伤的人一直送去病院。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对国际社会停火呼吁是无伫咧插，对以色列攻击难民营的任何细节，美国白宫国家安全会议发言人科比讲伊无清楚，不过伊讲为着人道而暂时停火是有价值的。公司新闻黄文玲编译。